浣溪沙，宋·李清照。莫许悲深琥珀浓，未成沉醉亦先容。书中已应晚来风，瑞脑香消魂梦断，辟寒今晓寄还松。醒时空对烛花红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不要说这酒杯太深，如琥珀般的酒太浓，而未醒记忆一时魂消。晚风阵阵，伴随着传来的时远时近的钟声，瑞脑香渐渐熄灭，我从梦中醒来，如披寒金鸟一样的金钗太小，头髻都松了，就这样清醒着，独自对着寂寞燃烧的红烛。